闺蜜开猫猫专车来接我下班。好可爱的小猫啊！那可不，领航员飘飘带回家。好的，主人。我去，你竟然连导航都是可爱的猫猫。不过刚那声音怎么听起来像你的？我用高德录的呀。高德不是只有明星语音包吗？能录个人的啦？刚升级的还能定制领航员数字人，你试试。好，找张招财可爱的照片凑造形象吧。你也可以直接用库内的语音存货，而且 AI 猫猫确实蛮好玩的。咋了，招财？我去，我都没注意后座有这么多礼物。都是送你的，你可真是。再完成这几关才能拿到礼物。说出以下角色名字：东东阳、小乔，都这么简单啊？这是好眼熟啊！闯关失败了，那些都不能给你了。根据线索找到宝藏地点。这个简单。领航员招财，前往秘密基地。